好，我们是派出所警员，没关系，我们现在就是上班，啊，来跟你们聊天一下。他 是什么需要帮忙的？我们了解一下。没有关系啊，那我不理你。不是啦，我们其实我们是关心你啦。对，我都那么大啦。跟我们说，你被免签要被总统的呀，等于要收会钱。也是都有啦。他到底是什么需要帮忙的啊？大概金额多大？没有啦，他挺大的，他就很紧张了。你装潢要大额？没有，其实都有。他怎么不用汇的？有，像最后汇到彰化银行啊。有汇成功了吗？他就不拿我零钱。是要投资的，还是要方便好好了解一下无？啊，无你这位无汇，到时去再保一个汇出去，啊嘛是去了去啊。对对对。不简单，阮走来遮，甲你关心，又无放就冲出来啊，真的。真的，我是很小心的。好好好好，啊，对方是你认识的吗？认识。啊，他是做什么的？他是做什么的？哎，你敢不知道他的职业？知啦，做什么？那是那个一个聚众投资的。你听我说，你要相信正常的投资管道。那银行会关心你们，是因为一来他们职责所在，二来你是他的客户嘛，保护你也是对的啊，对不对？哦，好，谢谢啦。啊，你总共金额是，你总共金额是多少啊？59万哦。好了，那就五十九万那么多。今天就不办了啦。不是今天，方便借我看哈。好啊。现金啊，为什么不用汇的？而且用汇的。汇的才有记录啊。好了，没关系。大姐，你安尼讲变来变去，你哪有这么多钱回来回去？是啊，165显示这个被诈，这个诈骗别人过了，这是诈骗账号，这是诈骗账号。那个，我们跟你讲，我们165的有人被骗过了。我骗你，这个东西是这个东西。找你看，变出来。没关系。你安怎来啊？好，那我不转了。